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尖叫男演员程毅以卓越演技点亮荧屏，共赴山海之约。你是否还记得那个星光璀璨的夜晚，在爱奇艺的尖叫之夜，当宣布程毅获得尖叫男演员称号时，全场顿时被绿色荧光棒的海洋覆盖，仿佛所有人都在为他激动和欢呼。那一片为他专属的绿色海洋，是否也让您激动不已，心潮起伏？程毅，这位具备卓越才华并孜孜不倦的演员，每一次现身都如同夜空中最璀璨的明星，令人难以忽视。在尖叫之夜的舞台上，他熠熠生辉，宛如一颗闪耀的明珠。当他在领奖台上充满真挚地发表获奖感言时，他的诚意是否触动了你的内心？他向支持他的人和给予他机会的人表达了真挚的感激，那份感恩之情是否让你感受到他的温暖与善良？回想他在《琉璃》中饰演的雨丝凤，诚意的深情和坚韧是否曾让你动容？他的每一个眼神和动作都传达着角色的心声，使人产生共鸣。他的演技如同一把钥匙，打开了观众情感的门，让人不自觉地沉浸在他的世界里。你有没有被他的精湛演技所吸引？在尖叫夜中，程毅的高定造型更是让人耳目一新。他穿着闪亮的礼服，仿佛从童话中走出的王子，显得优雅而高贵。在直播镜头下，他的每一个微笑和眼神，仿佛在传递他对未来的期望和愿景。那一刻，他与粉丝之间的双向交流，是否让你感受到深厚的情感？作为程毅的忠实粉丝，我们一直默默支持和陪伴着他。在他遇到挑战时，我们为他加油鼓劲；在他取得成功时，我们为他欢呼喝彩。我们与他的情感纽带如同一条无形的线，紧紧相连。虽然未来充满未知，但正因如此，我们对程毅的未来怀有期待和憧憬。我们希望他能继续用作品和才华带给我们更多惊喜和感动。我们愿意持续与他同行，见证他的每一次成长与蜕变，为他加油助威。因为他是我们心中永远的尖叫男演员，是我们心中最闪耀的星星。无论他走到哪里，我们都会始终在他身旁，为他遮风挡雨，保驾护航。让我们一起期待程毅下一个精彩的表现吧！尖叫之夜竟成照妖镜，谁心机，谁是关系户，全都照出来了。尖叫之夜刚落幕，整个娱乐圈就被彻底照了个透。有人靠着实力赢得掌声，有人却在暗戳戳的小心机里被推上风口浪尖。这一夜，光鲜与暗涌齐飞，惊喜与争议并存。如果你以为这只是场普通的颁奖礼，那可就大错特错了，这里可是真正的关系户大检阅。先来说说当晚的两位尖叫之星。程毅毫无悬念地摘得尖叫男神，现场的女粉丝叫的嗓子都哑了。这动静，别说颁奖礼的观众，估计连街对面的路人都被震了一下。刘诗诗这边同样不输阵，她的尖叫女神奖仿佛早已板上钉钉，优雅的黑色礼服，迷人的微笑，再加上一段动情的致辞，瞬间让整个典礼的档次拔高了好几个级别。有人感慨，这样的刘诗诗是真正的不老传奇，连生孩子都没能影响她的状态，这种天赋只能让人羡慕。可戏剧性的时刻还远不止于此。当大梦归离剧组走上红毯，气氛突然有些微妙。侯明昊和陈都灵作为男女主角，却被挤到了边缘，而女配角易梦玲不知怎么的就飘到了 C 位。这种站位的反常，网友们看的那叫一个清楚。有人说他是想博眼球，也有人觉得可能只是个无心之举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一小插曲直接把易梦玲送上了话题榜。刘诗诗压轴出场时，气场可以用稳来形容。
娱乐圈里像他这样已经过了颜值巅峰，却依然被称为角色的人可不多。年过35的他，站在那里依旧气质满满，连路人都不由自主地赞叹一句：这状态也太好了吧！而在这个舞台上，她无疑是最闪亮的那颗星。泰国女星平采娜的出场则为典礼添了一丝异域色彩。她和张凌赫同台致辞，结果场面有点尴尬。张凌赫全程像是被安排的状态，表情僵硬的可以直接进表情包系列。而平采娜则试图用流利的中文化解气氛，可惜张凌赫的无动于衷，让整个场面显得有点社死。当然，最具细节感的一幕还是陈都灵上台领奖时的镜头切换。程毅、曾舜晞、侯明昊这3位和陈都灵分别有着荧幕 CP 关系的男演员，被导播精心安排进了画面。网友笑称，导播是不是在暗示我们来一场3折叠的爱情戏？这种小心机简直就是粉丝们的磕点。有人觉得这是营销高手的妙招，也有人吐槽这操作太刻意，但热度是妥妥拉满了。翟子路领奖时的另一幕也颇有趣味，镜头扫过欧豪和孙谦，欧豪的表情似乎在说这就得奖了，而孙谦则一副我懂的模样，让整个画面都显得生动起来。这种不经意间流露的小细节，反倒成了全场最能戳中观众笑点的地方。争议的声音自然少不了，尤其是年度潜力演员的获奖名单，直接成了网友们的吐槽大会。像韩芝、徐若涵等新人演员获奖后，评论区几乎炸开了锅。有人直指他们是靠资源而非实力，甚至调侃这简直是关系户聚会。虽然争议颇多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这次尖叫之夜确实把娱乐圈的台前幕后彻底摆上了台面。这一晚，盛典的热闹也好，争议的声音也罢，背后其实是一场娱乐圈的权力游戏。有人觉得这不过是资本的角逐，有人却在热闹里看到了演技的较量。至于未来，这些所谓的尖叫演员是否真的能在圈子里长红，谁知道呢？或许这才是尖叫之夜留下的最大悬念，这些光环下的明星究竟是流星，还是永恒的星辰？